哇，小松鼠啊，下来玩秋千呀！快点哦！哎呦，晨晨已经来喽，好软的猫猫头呀，好可爱呀，我的宝！小端端也来喽，哎呦，小心脚下！哇哦，呆呆鱼鱼，子子，我的妈呀，太可爱了！抓住鱼鱼，摸摸头，小子子，呆宝，摇啊摇，哼，摇到下饭饭去喽！妈妈，今天要吃啥？不是哦，这是宽幅猫粮，猫咪觅食天性的选择，洗衣液包装方式更易倾倒保鲜，独立小包装，粮食更新鲜，夹心猫粮果冻干，挑嘴的小猫也爱吃。宽幅猫粮采用了猫咪原始天性选择的4种禽类肉源，营养丰富，满足身体所需的同时，更适合猫咪的消化系统。呆呆，吃饱饱玩够了吧？还有小鸭呀，走，回屋喽，咪咪，快点快点，回来喽！